接下来就要有请我们的第三组对唱嘉宾，他就是黄龄、陈雅森，带来歌曲《来日方长》。有些东西你要是不提，我不去回忆。关了机叹气喘息，再试着碰碰运气，总要过下去。总是妄想借半生流输得起的，遇不上看得起的，找谁对不起？我说爱，或许是来日方长的事情，等不到人，也至少盼着自己。终究是来日方长的秘密，答案不过是场好觉睡。东西你要是不提，我不去回忆。只怪那输得起的，遇不上看得起的，找谁对不起？我说爱，或许是来日方长的事情，等不到人，也至少盼着自己。爱终究是来日方长的秘密，答案不过是场好觉睡醒。谢谢谢谢两位带来这么精彩的合作。谢谢。怎么样，雅森，第一次跟女神合作，有没有很紧张？非常紧张，对。有吗？有。真的超级放松的。有紧张，有紧张。我觉得今天两位的表演真的可以配得上天作之合。真的吗？你们的歌，那叫薛之谦怎么办？这个感觉还是不太一样的。对，他真的是他唱歌很有他自己的感觉。所以黄龄说到这儿，既然同样是两位男歌手，你跟薛之谦跟这个雅森对唱的感觉有没有什么不一样？当然不一样啊，薛之谦有他的薛氏的温暖，但是雅森我算是今天第一天认识他，但是刚刚他唱来日方长的整个过程，就像我刚刚听他清唱一样，他就是完全在音乐里面，可能就完全没有任何杂念。我觉得跟他合唱第一次
整个过程都非常的棒。谢谢老师，谢谢。对，哇，真的评价很高哦，亚森。所以黄玲在最后的时间对时间段再为我们的亚森来拉拉票。对啊，我希望大家可以给到我们亚森更多的鼓励跟支持，把票多多投给他，因为今天认识他非常开心，也听到你很多的故事，我们也有同样的经历，我以前也有在酒吧里唱过歌，我觉得你非常的坚持自己的梦想，他是一个可以一直不被困难打倒，然后为了自己喜欢的音乐一直坚持下去的很棒的男歌手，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他，谢谢。好的，掌声，谢谢。谢谢也希望我们的亚森继续加油，坚持你的音乐梦想，好不好？加油，稍事休息一下。好的。